软体 Speed， 还有有限元素软体 Flash 来分析我们的直流有刷马达。那我这个报告的内容的话，它主要是会先介绍我们的磁路分析软体 Speed， 它里面的直流有刷分析模组，就是 Speed DCM 的部分。再来是说明使用有限元素软体 Flash 2D 来分析直流有刷马达的，它要做的相关的设定，包括一些电刷、换相片电刷那一些。那再来是会举一个2级8槽直流有刷马达的例子。那这颗马达主要是用在外面那个汽车电动车窗上面。那会以这颗马达为例子，那用两种不同的软体来分析，它并比较两种软体分析出来的结果。那然后这颗马达我去实测它的反电势，它相关的数据，然后来跟我们两个软体所模拟出来的数据来做一个比较，算是有实测的一个印证这样。首先介绍磁路软体分析它的那个直流有刷的模组 Speed DCM。那这边会介绍，并且会以那个2级8槽的直流有刷马达来作为范例，来分析用这套软体来分析马达。首先，直流有刷马达，它的直流有刷马达这边是它相关的形式。你可以发现说，我 Speed 在开始设计之前，可以去设定说我磁石的那个形状，大概我要用哪一种磁石，并像这里，在这边先设定我的磁石形状，或者是你也可以以就是它的输出效能来设计。比如说，我可以说就是讲说我的我的那个转矩必须要到达1牛顿。那这边指的转矩就会指说，在算我们功率的时候 ，P 等于 Tw 这个转矩乘以转速的这个转矩，那它的转矩其实就等于是它的那个输出功率除以它的转速这样子。那你这边可以设定我们的转矩跟我们转子的体积比，还有这是它的分割比。下面包括它的级数、槽数，还有它的额定电压等等，这些去输入，然后 Speed 会自动帮你去建立一个几何的模型。几何的图形，那这个黑比较看不清楚。那左边的话是它的相关的马达参数都会在左边这里。那右边这个马达的图形会随着你是左边更改的数据，然后会直接的显示在右边。你可以看到你马达就是它的样子。那其中它可以改的东西包括一些直指形状也可以在这边改，还有一些草相关的一些参数等等。那这边是你可以更改的几何参数，它的介绍，比如一般像是转子外径，然后换向元件的设定，包括你的电刷宽度、你的那个中间那个轴的那个外径，还有你整个换向片的那个大小。那下面更细一点到槽体各个倒角的参数，或是包括槽开口、一些槽宽或槽深之类的。那你随着你的定值的磁石不一样的话，它可以像这个磁石是分一块一块的，那不同的磁石形状它都有不同的磁石的外形参数去给你做选择去做设计这样子。那刚刚讲的是马达切面的那个几何结构，那你切面的设计完之后，你也可以把它从这里给它转成从轴向转成就是横向的这样子。那横向的话，就可以看到说，它这边是有它的马达的那个转子机后，还有它的磁石机后。那这边还有相关的参数，还包括这些换相片的那个长度大小，还有这中间这些轴的长度这样子。那这是切面的相关几何设定参数，就如这张图可以看到，整体马达的大小、马达外壳大小，这是它的磁石大小，这边是电刷宽度。好，这边可以看到的是换相片。换相片的部分的话，换相片可以设计的部分包含它的换相片长度，然后还有它换相片前后轴的长度。这边是转子的那个机后。刚刚讲到的是几何设计的部分，那我们也可以开启一个样板编辑器。那这个样板编辑器里面，就是它会把你所有可以设定的参数都显示在这个地方。比如说，像你看到的上面这边都是几何的参数，其实你刚刚在前面那个几何设定界面里面，你所输入的东西全部都会在这边出现。只是你在那个地方输入的话，右边就会直接随着你的输入的参数不同，就可以直接看出马达的外形。
那红色的部分是代表你已经修改过的数字啊。那像这个是我们的绕线的参数。那绕线的参数的部分，它也是有像我们刚刚讲的，就是你可以一边输入参数，然后直接看出这个绕线它整个绕线的就是绕线图会直接显现在上面。那稍后会为你们做介绍。再来是我们的热传与驱动参数，上面看到这个是驱动参数。那你可以以你的就是看你是要以输出转矩为目标，还是以输入就是以达到这个转矩为目标去看整个马达这个情形下的各项特性，还是以转速为目标，就是以定转速的情况下去看这一颗马达的各项电机特性这样子。那其中你可以你在驱动的部分可以调整的，包括你的驱动模式是直流嘛，直流有刷的，那你的 duty cycle， 还有你的电压、输入电压等等，还有相关的一些就是细部的调整参数。那这边是你的热传系数啦，你跟热传参数跟热传系数。那一般来讲，我们在模拟的时候，我们在马达是在理想的情况下，我们就是先相关的热传的部分，我们会将它选择为定温。就是温度先不要考虑到，先不要太直接的考虑到，就是温度对我们的对这个马达影响，先就马达本身的特性做分析。那刚刚说过会介绍绕组的设定界面，可以看到图上，就是上面这里是可以直接的显现出你的那个绕线的那个绕线图。那下面这边可以，就是首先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槽级数可以再从这边输入。那这个是我们的跨槽数，那这个是我们的绕线方式。一般来讲，我们的有刷马达可以分最常见到的还有就是碟绕跟坡绕嘛。那 Speed 它在设定绕线的部分的话，它是以我们最常见的两种绕法为模组去做监率，等于说 Speed 这部分算是，就是你 Speed 只能分析碟绕跟坡绕这样子。那这边就是以碟绕为例子。那这边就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渣数的部分，还有跨槽数，那还有这个是负分数，那这是 CSL 是复数线圈边的设计，它 Speed 里面有用。那这边右边的 YC 就是说我的线圈两端它所接到的换向片之间，它们相隔了几片的意思。那前面这里你也可以设计说我的线圈是要前进绕还是要用后退绕。那你这边设计完之后，它相关的整个绕线图就如上面所示。那首先先跟各位介绍一下什么叫复数线圈边。那它就是将每一个线圈拆成等数量的线圈边，并且将其分别连到就是相邻的换向片。因此，所有线圈边的绕进和绕出槽是一样的。它可以它的用途这里说，它可以有效的降低绕组变感，在我们换向的时候，就是会换向起来会比较顺，比较不会有火花。那 CSL 就是复数线圈边的意思。复数线圈边与它跟槽数还有换向片的数量的关系，就是说我的复数线圈边等于我的换向片数量去除以我的槽数。那这边就是当我的CSL 等于3的情况下，相关示意图如图。那如图可以看到说，这是一整个线圈。那它这个线圈假设有60渣好了。它就是分别由3个20渣的线圈所构成。那这3个20渣的部分，你可以看到说，它从第一片换向片进去，那从比方说第1槽绕进，第4槽绕出，然后回到第2片换向片，然后一样是第1槽绕进，第4槽绕出，然后到第3片这样子，然后再等于说它的线圈跨距刚刚提到的 YP 是一样的，它的绕进槽跟绕出槽是一样的，但是它这60渣又分别分成20渣然后接到3片换向片，接到3片换向片这样子。那这东西就叫做复数线圈边。接下来是提到负分数的部分。那有刷马达，它依线圈两端的换向片距离 YC 不同，来决定它的负分数。那当 YC 等于1的时候是单式 ，YC 等于2的时候是称为双分式马达。
那 YC 等于3的时候称为3/4，依此类推。那一般来讲，我们的跌绕跟波绕都可以分，也可以可以分，就可以依 YC 的不同分成单式跌绕、双分式跌绕，或是什么3分式波绕之类的。那详细讲，那以用图形来说明的话，就可以看到说，假设以跌绕为例子好了，单式跌绕的部分，它的 YC 也就是换相片距离是1的话，那也可以看到说，我今天我电刷接触1、2的换相片嘛，那我的绕线的部分，你看黑色这条从换相片1出去，然后回来是回到右边的一片换相片，所以它的 YC 就会是1。然后下一个线圈也是从2出发。绕完之后回到右边一片换相片，那这个 YC 等于1的情况，就跌绕而言 ，YC 等于1的话，它就会是单式的。那假设是双分式跌绕的示意图的话，那就是说可以看到说，我从黑色的线圈从换相片1出去绕完之后回来是回到第3片，也就是说它回到右边2片，它的 YC 就等于2。回到第3片之后，再从第3片出发。看蓝色的这个线圈绕完之后，再到第5片，也是右边的2片。那这个 YC 等于2的情况下，就称为双分式跌绕。那为什么要用单式或双分式跌绕？原因在于说，它可以直接的就跌绕而言，单式双分式它可以就是负分数的增加，可以直接的增加马达的路径数，让它可以直接降低它的反电势，让它转速可以更高的。接下来讲到前进绕跟后退绕，那跌绕依换相片距离 YC 的正负值来决定整体的绕组属于前进绕或是后退绕。那前进绕或后退绕，它本身对于马达整体的效能其实不会有就是太大的影响了。它最重点在于说你不同的绕线方式使用前进绕或者是后退绕可以有效的去减少我们铜线的使用量，而且它。以图形来讲的话，前进绕就是说，它假设线圈从第1片绕出去嘛，它接到右边，它是接往右边一片这样子。那 YC 就是刚刚提到的正1，往右边一片，右边一片。那这个就是单式前进的跌绕组。那如果是单式的后退跌绕组呢，就可以看到说，它今天我的线圈从假设好黑色这个是变从第2片出发。这个 A 线圈绕完之后，它是回到左边的一片，回到第1片。蓝色这个也是第4片绕完回到第3片，然后再绕完回到第2片。那它其实就跌绕而言，它中间它这个跨过来的这些铜线都是浪费的。那所以说这个就称为后退绕。所以就跌绕而言，使用后退绕，它本身马达的效能不会有太大的差别，但是它本身会增加它的铜线使用量，徒增铜损而已。那它的 YC 就会是负1。不过你如果使用前进绕跟后退绕的话，这2种虽然马达效能不会差太多啦，但是它的转动的方向会有差，会是相反，因为它本身线圈推进的地方方向就不一样，所以跌绕使用前进绕会比较节省铜线一点。那再来就是坡绕的部分。那坡绕的话，就是说它绕线，我们的绕线绕过转子的360度之后，回到我们右边的这一片，那这样的话就是称之为那个前进绕，就是回到右边一片。那可以看到是单式坡绕，就是前进的坡绕组。那如果是单式的后退坡绕组的话，就是它从第1片这样子绕经360度之后，回来是回到左边的一片。那这样子就称作单式的后退的坡绕组。所以我们坡绕使用后退绕的话，会比较节省铜线，因为它就是前进绕的话就多这一段这样，它马达本身就其实没什么差。那再来是可以看到我们的坡绕设定的部分，就是刚刚原本这边是设定是用跌绕嘛，现在把它改成是用坡绕。那级数一样可以从这边去做改变。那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说，跌绕的话，就 speed 而言，它的跌绕因为跌绕本身它本身有一定的那个跌绕的公式在，所以你跌绕你级数跟你的电刷数量一定要是一样的。因为基本的跌绕而言，它几级它就是用几组电刷嘛。那坡绕的话就不一定，
波浪的话，它级数跟那个电刷数，就是波浪的电刷数量永远就是2个，最少就是用2个啦。你如果多放一些电刷，其实本身对马达也没有什么直接的帮助，顶多是它故障，其中一个故障的时候，马达还可以继续转而已。那这边可以看到是单式波浪的示意图。那介绍完绕线方式之后，可以讲到说我们在线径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它的绝缘，这个是本身我在设计绕线的时候，我可以看到说，首先我可以先设定我的螺线铜径，假设是0.5好了，那它这个就是就铜线的部分是0.5，不包含漆。那这边就可以再另外去设定说，那我的漆包线那个漆厚度是多少？这些要设定对它所算出来的那个占比率才会正确。那 Speed 会帮你计算它的占比率。那通常它绝缘厚度的话，也可以参考就是相关资料。我们一般都是使用一种的尺寸表，一种的那个绕线尺寸表。那再来，我们在讲它占比率的时候，也要考虑到它四周的这一些绝缘片嘛。那这边有这个 linear 就是我们的槽内衬厚度。就是说，我们有时候旁边会垫那些绝缘纸，或者是一些绝缘的工程，它可能就都会影响到槽面积这样子。那我们这边就是像这边就假设说，我们的linear这一个绝缘纸它占了0.4 mm。那这边可以看到说 ，NSH 就指的是它的并联数，也就是说你的马达是一次以，比如说假设并联数是1的话，代表说它是用线径0.5，然后一次拉一条线去做一个去绕的。那如果并联数是3的话，那就代表说它是用3条线径0.5的线一起去绕的。所以可以看到说，其实你并联数是3，那它这里面其实就是指的是3条，也就是说它的那个绕线面，它的绕线面积就是绕线的本身铜线的占的面积就会是3倍，但是它的电流也可以有效的电流密度就可以减少为1/3。那我们这边在算占比率的时候，就有一个8级12槽的马达，那是20扎，并联数是8的绕线来做一个例子这样子。那首先你可以看到，我们就外面这一个绝缘厚度来做举例啦。你外面的绝缘厚度越高的话，它本身因为你铜线没差嘛，你铜线都没有，就是铜线就是指说不含任何包括漆啊，还有我的外面的绝缘。先不去考虑这一些东西，它本身草的那个占据率是多少，所以不管你外面怎么改，它的螺铜占据率都一样。但是如果含绝缘的话，就发现说它的那个绝缘纸越厚，那它本身占据率就越来越高。基本上87.85已经算是比较考虑到制程上面有可能会有人误差，我们基本上不会用到那么高。我们最高占据大概到80%附近，就不会再去往上，就是在制程的部分会比较方便，做起来会比较方便，比较好做一点。再来驱动参数的话，首先你看这边就是给你设定说，看你是要以输入转矩为主还是转速啦。那这边是耳定电压的部分。那这边是漏磁系数，一般我们是设大概是0.8、0.9那一边，不会说太低。那我们是用驱动范式就是用直流的。那这个是我们的摩擦损失的转矩，这边都是一些相关的微调系数。那因为我们在模拟马达的时候都是以理想状态为主，就是为前提，所以基本上 duty cycle 我们会设为只有 duty cycle 是100。那下面这是就是导热系数的部分的话，就可以设定你大概是预计你的迟迟温度是多少，绕组温度是多少的情况下，那这是外部的温度。那这边就是说我的温度先假设定在这一个温度的情况下来做分析。那刚刚讲到驱动方式有直流的嘛，你也可以选择用半波整流或卷波整流。因为我们是理想状态，所以我们使用 DC 的那个 DC 直流电压来驱动它。那刚刚就是我们几何热传，还有我们的绕线都设定好之后，再还要选择我们磁性材料。磁性材料的部分我们可以设定的是有定质材料、转子材料、转轴材料，还有低碳钢嘛，转子材料这些。那还有电刷材料跟磁石材料。那这边就不再赘述了啦，主要是多的是这个电刷材料的部分。它 Speed 在给我们设定电刷的时候，它主要
它主要会希望你可以，它有提供一个界面让你去设定自己的，就是专属用的这个电刷。那你可以打开它 Brush DBN 之后，先做一个 database 的 editor， 编辑你自己的电刷。那这边是它内建给你们的电刷，它内建给你的那个电刷，那你可以选择一个来，像0.5伏的话，就讲说压降，这个电刷在运作过程中它的压降是0.5伏，还有0.75伏跟1伏。不过一般来讲，电刷的压降会以你通过的电流大小而做改变。那它这3个的意思其实就是说，无论电流在任何情况下，我的电刷压降都是0.5伏。那等于说你可以先用这一个大概的来确认一下马达，就是马达的那个特性啊。但是如果是要跑各种转速下不同电流时候的马达特性的话，那你可能就要随着不同转速去改变这个电刷，就是电刷的使用。那你也可以自己去设定说一个电刷的这个可以自己多额外的新增一个电刷，然后来看这个电刷说它依你通过电流，它就是依你通过电流所产生的压降来设定电刷的特性曲线，也就是说它可以依你假设你这个电刷它的电流密度你可以一直做设定嘛，1、2，它可以一直这样设定下来，在不同电流密度下它的压降各是多少。那你这样子输入下来之后，它的相关的曲线就会随着电流密度越来越大，你压降就越来越高嘛。那以刚刚0.5的为例，就是说不管我在任何电流密度下，我的电刷压降都是0.5伏，所以它的曲线就会是这样子，一个直直的。虽然以电刷的就是变成说 speed 的电刷，它是以电流密度跟电压之间的关系来设定电刷压降。那我们这些东西设计完之后，我们假设在模拟完要看结果的话，就可以看到说就可以打开这一个看结果的页面，它所有详细的特性参数都会在里面显示。那其中包括几何的设定参数、绕组设定参数。那几何设定参数，你可以看到说这些都是你自己输入的嘛，它都会显示在这里。那有些是像绕组参数的话，你自己包括你自己输入的这一些设定，还有它跑这相关的结果都会在这边显现。比如说你一个绕线，你一个线圈，一组线圈它的电阻是多少，那电感是多少，还有你整个相电阻是多少，它并联路径数啊等等。那 Z 的部分指的就是你所有的导体数，就是说你每个槽里面它一根，它到底中间有几根导线在进行作用，那就是320根。以这个设定来讲是320根。那这边这边还有就是刚刚讲的那个幻象片那个槽内的绝缘子的厚度这样。再来是驱动参数，还有磁路参数、动态特性、幻象参数跟热传参数。那磁路参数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它可以告诉你说你的不管是背铁或者是你的定子那一些各定子或槽，它本身它的那个磁通是多少？那一般来讲，我们磁通在1.6、1.7的时候就已经算是可以说是已经接近饱和了，所以我们不会让磁通就是太超过这一个数值这样子。那这些是漏质系数等等。那动态特性的话，就讲到说它就是最重要的嘛，我们的转矩，然后我们的输入电流，还有我们的转速跟我们的功率，还有电流密度，反电势这一些都会在这里面出现。那幻象参数的话，还有讲到我们通过那个电流，通过电刷的电流还有热传参数，刚刚我们设定的那一些。那这个是当我们圣池在我们设定的这个温度的情况下，我们圣池会多少？因为实时的圣池会随着温度改变嘛，那这边就是改变后的圣池。这是动态分析曲线，你可以看到这个马达在运转中它的电流，那它的额定电压跟它的反电势之间相差多少？那基本上它只是看一个趋势它不会有真正的波形，当然不可能是这样一条线，但是你可以大概看一下它们差多少。那从这反电势跟电流的关系，可以看到说这个马达其实它并没有到达无载转速，因为无载转速的话，它的反电势会接近它的驱动电压。那这是转矩波形。那这个淡蓝色的是我们的反电势常数，反电势的那个位置，反电势大小。
那这个是TN 曲线，那大概也是给你做一个参考啦。实际上的转举波形不可能会是直的，但是你可以跟大家看看是多少。那你这边就是详细的跑出它的 TN 曲线跟它的 TC 曲线。接下来用 speed 来分析2级拔草，就是刚刚2级拔草直流有刷马达的特性。首先马达结构的左边可以看到这是我们马达结构了，它的背铁，这是它的背铁，它的转子跟它两块磁石使用氧化铁磁石。那额定电压是15伏，额定转速是5574转。那额定这边是看到说是它额定的那个额定操作。它极速2级拔草、转子外径、轴性这些相关参数都在这边。它换向面数量它是8草，所以是8个，也就是说它并没有做任何就是复数线圈边的设计 CSL， 它换向面几个就是几个。电刷展开角的部分的话，因为照理来说换向面8个，所以每个换向片的展开角会是45度。那我们必须要为换向面之间留一些就是它们之间的那个空隙在，所以假设是1度的话，每一个换向面展开角就是43度。那我详细看马达的实体，它的那个电刷跟它的换向片其实是差不多大小的，所以我电刷也给它设定为电刷展开角也设定为43度。那这个是电刷之间的角度，也就是说我的正极电刷跟负极电刷它们之间是分隔两边180度的。一般来讲，我们的2级的叠到电刷的那个电刷的位置都会相隔180度。再来是这一根马达的绕线方式，就是使用我们的单式叠绕，那它的跨槽数是3。那可以看到说所以说它本身，你从正极电刷到负极电刷中间，你可以看到说它可以经过黑色的线圈，它有2条路径，一个是黑色的线圈这条路径，一个是红色的线圈这一条路径。它本身马达在导通的时候，还有它的电流路径是2条。那整个详细的绕主电路图可以参考左下角这张图。你可以看到说电刷从第一片换向片，黑色这条路径嘛，然后经过 A 线圈连到第2片 ，B 线圈连到第3片，然后最后再接到第5片，接到负极电刷。那红色的路径就可以参考这一条。那相关的绕线参数的部分，这颗马达它的扎数是20扎，线径使用0.5 mm， 槽跨距是3槽，就是 YB 的部分是3槽。没有任何特别的负分数或是复数线圈边设计。那使用的是前进道，它往右边一片这样一片这样叠过来，所以它的线圈因为是8槽，所以线圈总数就会是8个。那我们就是把刚刚相关的结构参数输入进 speed 里面，那包括它的背铁厚度啊，这边3个是磁石的相关参数，那这个是转子槽型参数跟电刷参数。那转子槽型参数包括这个磁宽啊、磁深，然后槽开口等等，然后一些相关的导角设定。那再来就是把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些绕线输入到它的马达绕线参数里面。首先我们就叠绕嘛，那扎数就是20扎，跨槽数3。那使用我们的单式绕组，那这些相关电刷就是2个。那一般你电刷也不用设定你的什么电刷之间的位置的啦。一般来讲，它叠绕它就自动帮你以一般常见的叠绕为主，就是120度，位置就是180度，180度的那个机械角度。那上面就是它的那个绕线示意图。那再来我们就开始去分析 speed， 就是用 speed 来分析这颗马达推进曲线。右边就是说我就把刚刚那些参数输入进去，就各项包括驱动参数那些都输入好之后，我就可以再去分析说它在不同的转速下，然后它的输入电流各位是多少，相对的它的转举一个一个把它抄起来。当然真的要抄还有更多详细的那个特性参数可以抄了。那这边就是因为我要跑这个 TN 曲线，所以我就先把这两个列出来，然后去把它绘成右边的这个图表。那可以看到说，实线的部分是我们的 TN 曲线，那虚线的部分就是我们的转举跟电流的曲线。那上面这一条弧线是我们的不同输出转举下它的功率各是多少。那这个是在额定电压为15伏的情况下。这边就是 speed 的那个，所以 speed 的本身分析先做到这边。
那再来是介绍用有线元素 Flux 2D 来模拟直流有刷马达。但是我们来介绍它相关的设定，跟它一样同一颗2级8槽马达，然后用 Flux 2D 来分析。首先 Flux 的话，它设计流程跟 Speed 不一样。Speed 就是它直接有一定的模组在嘛，模组在，然后给你输入它的将它的参数输入各种参数正确的输入进去，它就可以直接跑给你。那 Flux 的话，第一个你建立几何的部分不是用输入参数的，你必须直接用 K 的汇入 K 的图，然后去做K 的图，然后去画你的把你的马达画出来之后，对它做 mesh， 然后设定它的各种物理特性，然后去解析它，最后才能来看结果。然后再看你要不要这一结果，看要不要对前面的去做最佳化这样。所以说那这边简单的讲它马达几何结构设定的话，第一个你先汇入你的 K 的档，或者是你可以直接在里面建立点跟线来画，点线面来用，就是自己画。那再来假设是你汇入 K 的档的话，我们再就是删除或修正不正当的点或线，那利用一些镜像的复制来绘出整个定值跟转值，再设定一个 Infinite Box。那整体而言就这样，右边这个，我们这样就可以汇入一个槽，然后再用把它复制8个，然后让整个转子出现，然后汇入一个直矢，再用复制的这样复制到左边来，然后这些其他再把这一些定值这一些画出来。那右边外面这个大的就是边界值 Infinite Box。那紫色这边我就假设它是空气，它是定住不动的空气，来做电磁分析。在 Speed 在那个 Flux 来设定材料的时候，你可以直接在这边建立你的材料，然后以你的胜值与恢复导值域来建立你的磁石材料，或者甚至来建立你的磁石材料。那再来是都建立好之后，你就可以设定你的 Phase Region， 那就是并且将它对到各个 Phase。那你这边就是可以建立各个 Phase Region 的特性，比如说像我这个 Phase Region 就是磁石，这就是转子。那这边是我的气系的空气，那这个是外面刚刚讲的外面就是磁石马达外面的那一些空气。先建立好这些东西之后，再把它一个一个对到刚刚我们建的这些面里面，指定说它的指定这些面的那个特性这样子。再来是汇入我们2级8，就是刚刚讲2级8槽跨槽数3的单次叠绕电路图。它如果汇进画成Flux电路图，就是像这张图来所示。那其中这个是我们的幻象元件，也就是我们的电刷跟我们的幻象片。那这边是槽电阻、末端电阻，还有我们的末端电感。所以这样两个槽电阻加一个末端电阻跟电感，就是一个线圈。那首先介绍幻象元件的话，它的设定就是说，你可以设定说我的整个电刷碰到，就是这整个运作过程中，我的电刷加我的幻象片，它们的电阻是多少？然后这个是幻象片它所对到的电刷，它们之间的起始的时候，它们是相对角度。然后这边是电刷展开角跟我们的幻象片展开角。首先，电刷跟幻象片展开角的部分，它常见的马达，它幻象片数量就是跟我们槽数相同。那所以每一片展开角它就是360除以8，也就是45度。刚刚讲到，因为考虑到间隙的部分，所以假设间隙为1度好了，那每一片就是大概是43度。那电刷展开角，在这里我们设定也是跟它一样43，因为有马达的实体可以看，大概是差不多大小，我就给它设定一样。那像这个就是电刷展开角的部分，那这个就是幻象片展开角。在设定幻象参数的部分，你可以看到说，我们右边是我们整个马达就转子它绕线的各个位置嘛。那上面这一些 G1、G2、G3 这些就是我们的幻象片元件。假设今天是 G1 跟 G9 导通，就是这两个导通。G1 跟 G9 导通，那就是说上面这一些红色幻象元件全部都没有导通的情况下，那它整体的电流两个路径嘛。第一个就是从我正极出去，经过4个线圈，然后由 G9 回来。第二个路径就是也是一样进去，然后从这边经过4个线圈，然后一样从 G9 开导通的 G9 这样回来，这两个路径。那导通线圈的磁通向量的部分的话，我们就可以，我们每个线圈它导通的向量就如这个式子所示。那右图为幻象元件 G1 跟 G9 导通的时候，电输各个线圈电流的流动方向。你可以看到说1B 到 1A 它是由 1B 绕出，然后由 1A 绕进，就是刚刚蓝色这条路径啊。
蓝色这条路径1A 嘛，然后2A 第2线圈、第3线圈，然后第4线圈，然后紫色那条路径就是5、6、7、8 4个。那再来是他们每个线圈依左边这一个公式所算出来，他们的每个线圈所产生的直通向量角度。那这一些向量全部加起来之后，会发现说它的总向量是往这个方向的，总向量的方向是往这个方向。那我们就以这个方向称作称作它的就是转子总直通方向。那一般也就是转子直走的意思。那刚刚定转子磁轴，一般来讲，我们的转子磁轴跟我们的定子磁轴都会呈现90度的电机角，因为它这个时候它可以依这个公式来讲，90度电机角它可以产生最大的转矩，所以我们一般马达设计都会让他们定转子磁轴之间会隔90度电机角。那我们刚刚看到说，假设在换向片是 G9 跟 G1 跟 G9 导通的情况下，它的磁通角度会是这样的，会是这个方向，也就是说这个方向。那这个是我们定子磁轴的方向，就是两个磁石产生的定子磁轴方向。那这边就是我们理想中转子的磁轴位置，也就是它跟它的定子磁轴呈现90度电机角，所以我们会希望这一条磁轴落在这个地方，那中间相差了202.5度。那我们就 OK 了，那我们就把一开始 G1 跟 G9 的部分，把它设定起子角，跟电钻起子角度相对是负202.5度，也就是说，当我的转子转了202.5度的时候，这两个才会导通。那这样的话，它是不是它这一条在导通的时候，其实就是落在这个地方？那相对的每一个换向线之间都相隔45度去做设定，这样就很快。那由于换向片跟电刷展开角各为43度，因此 G1 跟 G9 两个换向元件会在转子转动了202.5度减就是43除以2，就是它转到一半，它其实换向片会提早碰到。虽然说它转到202.5，它们隔202.5，但是因为它们换向片跟电刷本身就有一定的展开角存在，所以它们会提早碰到，而且延迟的这样一个角度去做一个切点，就是短路这样子。在这个角度下 ，G1 跟 G9 会是导通的。那这个是整个换向元件的设定。再来是线圈绕组的计算方式的部分。我刚刚讲这个线圈嘛，我们槽电阻指的就是左边两个，就是左边两个的电阻。那就是我用我们最大电阻率去乘以我们的基厚，再乘以我们的渣数。那末端电阻值就是上方这一块。就是整个线圈上方的这一块，不是在槽里面的，就是称作我们末端电阻。那就是把我们那就是整个线圈一个线圈电阻去扣掉我们两个槽电阻，剩下的就会是我们的末端。那这边是我们这个马达的 mesh 图，那可以看到说它在空气这里就是我的磁通会变断，磁通会变换比较复杂的地方，我会把它切得比较小块一点。但外面这种定质空气就会切得比较大块，比较没有关系。再来就是开始进行分析跟模拟来看结果，这是我们模拟顿转转矩的部分。顿转转矩它风对风值是0.04371牛顿，那这是它顿转转矩波形，这是取一个顿转周期。再来是线圈反电式，刚刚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绕线图嘛。那不同线圈1、2、3、4，它跑出来的反电式分别叠在一起，就是如上面这张图所看到的。那它们变成说，它们每一个线圈之间相隔的细打角度。分别就会是45度，相差45度电机角度，这就很合理啊，8就有8个线圈嘛。那蓝色的是线圈1，这边可以这样去对一下，紫色是线圈2，所以它是这样1、2、3、4这样子做一个就是相位差。那这是总反电式的波形，总反电式其实就是每个线圈的它导通不是有2条路径嘛？这2条路径的所有线圈各加起来就会是它总反电式的波形。那它的总反电式的平均值就会是9.517伏特。那这边是输入电流波形。那这些波形都是在我的输入电压是15伏，转速为557转的情况下，那总电流平均值是6.53。这边是通过每一个换向片的电流。所以你可以在看到转动过程中，你随着不同的换向片，它之间的电流相差也是差了45度。那换向片电流平均值为3.267，大概就是我们总电流平均值的一半。
接下来是输出转矩的部分，就是在这个操作下，15服务骑士转，它的转矩平均值是0.1016金牛顿，转矩连坡是32.6%。再来是它的铁，这边是我跑出来它的铁损是0.89356，都是在同样的操作下。那这边是它的背铁磁通跟我的齿部磁通，可以看到它的背铁其实是已经饱和了，已经算是蛮严重饱和了。那因为可能是我们这颗马达是用在电动车床，它本身体积可以是越小越好，所以在这部分可能会有所牺牲。那齿部最大齿通是大概1.791，都算是接近饱和，已经算是有点算设计到小到有一定的极限在了。那再来是气气磁通密度的波形，那跟它的气气磁通平均值，它气气磁通的分布图。那这边是不同转速下的各项数据，输入电流这一些，还有它的效率。那再来我把这一些数据跟FLASH分析出来的各项转速数据画成，也是像 Speed 这样画成 pH 平去做比较，可以发现说，两个软体它所模拟出来的其实是准确率是很相近，它的数值是很相近的，本身趋势一样。然后我们就刚刚讲15伏5574转来讲，来做一个比较。我FLASH 2D 跑出它的输入电流是6.53，输出转矩是0.1017，但用 Speed 跑的话，这个操作下它是6.35，那输出转矩是0.1009。那算是还蛮接近的。那我们就是会主要以 FLASH 的为主啦，因为 FLASH 它是有些元素分析法总是会考虑到比较多的情况，会比较考虑到比较多的各种损失等等，所以我们一般都是以 FLASH 为主。再来实测反电式来验证我们刚刚那些模拟数据，这是我们整个测量的方式。这是电压供应器，然后来用电压供应器来带动另外一颗马达，然后让这颗马达来驱动我们受测试的马达。然后再把示波器接到受测试的马达去量它的反电式波形。那这是它总反电式的波形，那这是它的反电式平均值跟它的各个转速下所量测到的反电式平均值跟它的反电式常数。那算出来它实测反电式常数是在0.01733，那 Speed 的反电式常数0.0162，FLASH 2D 是0.0163。那这边要讲的是说，我们因为这颗马达它实体的部分，它的磁石的机厚比较大，它磁石是大于我们的转子机厚的，所以那因为我们要用 FLASH 分析的时候，我们是用2D 的分析，所以我们只能设定说它们磁石跟我们的转子是一样大的，等于说我模拟出来我的磁石在前后端会体积会少一点，所以我的反电式常数就会比较小。所以这是合理的现象。如果是一样的话，那反而会算是比较不合理的。那我的报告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好，看看这个 DC 有刷马达的话，你初步设计用1.5块，然后你要得到更精确的结果。休息到11点，11点那外面有